换个焦点，基岛之林有一名60岁的司机，在家门前停车时操控失误，倒车时误踩了油门，不但撞到了另一辆轿车，还不幸撞死了正好下车入屋的妻子。芝林景区主任穆罕默李祖安发文告指出，当时死者忘记拿东西，于是下车要回到屋子内。就在这个时候，准备倒车的车主，也就是死者的丈夫，不小心踩到了油门，撞倒了当时走在左方的妻子。车主接着撞上了另一辆停在住家前的车子。警方在晚上7点左右接到投报，60多岁的车主毫发无损，可是他的妻子受了重伤，当场死亡。调查发现，车主拥有驾照，入睡也没有逾期。警方援引1987年《陆路交通法令》41之1"危险驾驶导致他人死亡"条文调查此案。